看到了，进入了包围圈了吗？对啊，他是直接被那个，对，他是直接被赶过来的吗？嗯、啊，是直接撞倒了队友。哦，直接补掉，那这一分直接收下了呀。哇，这分拿的有点舒服啊！一晃而过，有看到，拉过来直接先打一个，可以啊！但是谁被补了？明明被补，明明被补了，明明是被那个直接喷死了是吧？啊，对，先看到了，他先看到铁皮围墙房旁边没有人跳，没有人在外围。是的，更快。嗯，但是阿根廷那边还有两个人还在蓝白之间，还没过来。我们的思路还是围绕着台湾赛区，这三个队伍又是纠缠一波，要去抢点的，抢同一个方向进圈。但是大部队他们动得比较的慢呀，现在从近点的火力来看的话呢，中国台湾赛区他们的火力要更快，而且人数更多，所以说现在是英国赛区肯定要调转枪头，先把泰国赛区卡了再说。是的，主要也是因为泰国赛区的后面的那个高点上面的一个制衡吧，他也是干扰了一下这边的。诺恩只塞给队友爆点，这个反坡的人能打掉，直接可以往前面的坡去顶，然后这个时候车已经到位了，这波配合打得非常的精妙。哦，先干掉一个英国赛区的精神领袖。嗯，瓦尔德居然在看屁股。哇，这么穷吗？穷啊，二倍镜吗？我没想到中国台湾这里是直接赛区直接来到了圈中心，他扎了一大波呢，扎的这个位置刚好就正中巴西赛区下怀。不是也没介绍边了，终于给了，给个很好的切角，我觉得真好。这个切角至少说比刚才这个呢，对，他是在圣马丁的城头的，他和我们还不是最直接的关系。你看小鹿一个人，我就一直跟着蓝圈走，我不用跟着白圈动，白圈圈边的话有两个队友，他直接控住圈边的一个位置，然后点会打成一锅粥。哦，又是火又是雷的，吃了个全家桶套餐。黄胜利直接倒了，有的时候指挥就是这样，你在一个关键的位置出现被发现了，你的队友急于伊尼开车来了，看右下角，这波泰国赛区有可能要赢。哎，马了一波先，奈何这波马枪确实是不应该。基本准备冲了吗？嗯，然后另外一走起激烈，左下这边再看一下美国赛区突围，然后右边，哎，提莫打了一个，有人补吗？吉莫打了，吉莫穿了，哇！吉莫穿了，穿了三个 ，unbelievable！ 这波其实他是靠着这个烟先打右边两个，他先是一打二，然后再一打一，这个烟成了他最佳掩体，他真猛。他就找了每一波一v一对位的机会，全让他成功了。是的，而且都是闲手。印尼劝了波寂寞，你知道，印尼直接上。阿根廷这边防守还是有一定的难度的。这是火焰熊吧？我们现在应该是先跟加拿大这里先打一下，就暂时敌人没有太多，如果拖一下的话敌人就会变得很多。主要是一会儿北边打完之后，他拿到那个山头对于南部的限制挺大的，那边是高点。嗯，他的输出角度特别容易找，而且是你防不了的那种位置。嗯，是的。但现在左上角啊，芬兰和这个德国现在因为越南开车可能也要进圈，我们看的方向应该是，我们的方向应该会跟越南先打一下，然后加拿大去左边圈架去了。好，再看一下近点，这里的话阿根廷在全力反击，这个时候加拿大那个赛区已经过来了，已经过来还剩两个人，还没来得及跑位，又击倒一个，现在阿根廷剩最后一个独狼，最后一个独狼。加拿大是全员拉出来去 K 分的，是的，全员拉出来，因为他想好了，他就是要来左边圈架，中间的厕所。那其实就是我们跟加拿大赛区分这个南部的左右侧。对。Toghter 刚刚上了半坡，后脑勺就被打了，就倒在那个离队友很远的地方。那其实是的，他会被补，但是不一定是谁补。那他被巴西抢了，巴西赛区补了，因为他爬了一下。他这个位置没得躲，他一定会被捕，就是不知道谁拿这一分。露头，今年马路的反坡踩人了，这个位置不能再往。哦，血皮，这血皮是，哎，不过这样中年是同一方向，对，同一方向的日本。我们这边去延伸，
这个问题就不大，这个圈型存活下来的可能性非常高。而且就在该拿分了日本赛区把注意力放到澳大利亚赛区身上的时候，芬兰也是直接掏了一个屁股，高点完全不顾了，这边可以直接抢一波节奏，拿过镜头往前压，然后再往对面的反坡去顶，最后一个开始干拉了。哎呦，这来了个雷。是的，有烟，但是这个烟散完之后，日本那边已经被清掉了，这个烟不好出啊。芬兰补了刚才日本赛区的位置，是枪线太致命了，这贴仓里面去了是吧？对，因为是要被排掉的，但最后一颗雷那没办法，是对了，是在这个角度上，因为你接的人实在是太多了，你尽力了，对手人也太多了。是的，你要想想看，我们这方向是大仓，然后那这边大仓的话呢？整个八杆枪打，是的，这不跟刚刚之前想的一样吗？贴过来三个，哇，其实已经很尽力了。看一下，跟韩国赛区对抗，然后这个时候芬兰也出了，打了个笔记本电脑，嗯，单身条件好，整个电脑，十颗子弹，哦 ，SLT。哦，芬兰从另外一个角度已经。自从圈给了之后，腰板都挺直了。是的，哥们儿一步进圈，你们呢？这个雷配置直接把 Inonex 和拉什这个双人站位给打散了。没想到坑里面的人反客为主了。这上面这个铁板上也挺刁钻的，看能换几个啊？一个都换不掉，再见了。我 Loki， 好，可能服吧，还先给自己打个药。看看芬兰走哪儿了，这儿他不往前靠，这边巴西赛区也不会有太大的动作。有人急啊，我跟你说巴西急呢，巴西刚才外面兜了一圈了，发现没有角度，算了吧，啊、这个地方过点万一被。保险员想要搞个小事情。对，然后配置直接过来看看啥情况。前面有没有小反坡可以让他进去趴一下的啊？毫无压力，成功收下。你别说价点方面。确实是 ，Horiz 就难受了。你前面怎么调皮的，现在就怎么难受。没得了，好日子到头了。四打三。还在坑里。我队友的枪线掩护完全没有问题了。对，这二层楼不能掉。哦，这个配置没有作用呀。今天这一把芬兰的雷用的是真好。是的，这再 PK 一波又没用。配置发挥好好呀，配置三打一了，最后一个